蛇内容够让那兔子哭响一阵子了，眼下宁可宗羽一尾风，我得尽快潜心修炼。寒门养面诀，此功法以通天河水修行，可改变其结构，分为寒、面、两种。以法明寒，以寒养面，一念之下，八方并寒。若修之极致。 甚至是冰封一定范围内的通天。我一定会带着所有人的心愿，坚守使命，让宁和宗走得更高更远。 和暴发类的神通配合，敌人一定更难逃脱。对了，不死金啊，他的神通不死金，爆发强悍，且能封印一切。要是能一起修成，我白小春岂不是天下无敌？看不出你这身段，还挺妖娆嘛。 少祖，您就别气小我了。你不会又在打我这府邸的主意吧？这少祖府高屋藏风，领土聚气，确实与少祖您一样十分不凡。少祖莫急。 小人只求能沾沾祥瑞，择一绝佳洞府，日后修炼好事半功倍。你这玩意儿没反应啊？刚才受潮了？这怎么可能呢？杀气冲天，将有大劫！ 所有弟子即刻就位，轮值弟子，所有严驾戒备，退开。三宗齐来，这般架势恐怕……莫慌，时局微妙，三宗不会无所顾忌，先看看他们有何目的。 便是真的进犯，你又能如何？已经是首次来访，自然要隆重一些。这到底是拜访，还是挑衅？套有说笑，时有正式商讨。诸位都进来吧。简直没把我们放在眼里。守好大殿。 是。这么说来，你们三宗倒是来给我逆河机会的，难道不是吗？刚升上中游，就允许你们参与秘境，划分中游资源呢。<咳>
你们本是下游小宗，或许没听说过这秘境之事啊。中游传承秘境，甲子岁月开启一次，内有大量珍稀灵芝，更重要的是其中有主宗所留下的传承印记。四宗按照取得印记的数量进行排名，以此作为获得中游资源的占比依据。但这资源前几年便刚分配过一次，我们按例是继承空河院。哼，空河院是空河院，逆河宗是逆河宗，你们拼尽全力也只打败一个仅剩三成实力的宗门罢了。滚下去。现在开始，这里我们守卫，不许任何人踏入。真是小门小宗的，守护大殿的居然都是这种货色。你说什么？这是逆河宗，你们不配站在那个位置。不服气，那就叫你们的天骄出来比试比试啊。同是筑基大圆满，就让我来会会你。不要冲动，这群人说不定就是想引我们出手，好意挫我宗精锐。怎么，怕出手丢人？果然人随宗门啊，都是窝囊废。欺人太甚，不管他们有什么阴谋，宗门的尊严必须捍卫。宗的天骄都是废物，下一个对手是谁？是你还是你呀？逆河宗陈曼瑶前来一会，务必小心他的暗招。贵宗目前连一位天人境界的修士都没有吧？其他境界的修士也实力平平啊。中游规则强者多得，逆河宗若还想要资源，就得重新试炼。若我们不答应呢？老夫看你们没有拒绝的资格。少佐，少佐，拜见少佐。这还不是你们能放肆的地方。堂堂金丹竟对我们筑基出手，无耻。对筑基出手怎么了？我还对宁气出过手呢，更何况谁看见我出手了？你们看见了吗？没看见啊，都没看到啊。是的呀，那同为金丹，不如我们来切磋一番。你谁啊？一个小门小宗的无名小卒，你说切磋就切磋，那本少佐岂不是很没面子？我们直接废了他，瓦解逆河核心。走你！无耻！堂堂逆河少佐，竟用这种手段！三个金丹我还给你们打，我又不是有病。什么情况？
颜面丧尽，瞧你们一个个的还有人样吗？杀的杀，疯的疯，自己是什么都不知道了。陈云山就不一样了，无论何时都不会忘本。爹，太不孝了，欺骗你和列祖列宗。我去，少佐的丹药威力不减当年啊。哼，敢在我逆和宗撒野，我生起气来可是连自己都害怕了。咱要不还是离远点吧。这外面很是热闹啊。一月之后传承之地，我中游三宗期待逆河到来。没想到这传承之地竟只有甲子岁月内接丹者才能进入。甲子岁月接丹，中游或许常见，但于下游而言太难。整个逆河宗目前也只有一人。这就是个圈套啊。我独自冒险也就罢了，可如果输了，之前所分的资源不就得交出去吗？提前开启秘境去向主宗申请，今日之事你真以为还由得了我们吗？我刚才还让那些金丹在殿前丢了大脸，要是去了绝对会被他们设法弄死啊。事到如今，我必须将埋藏多年的秘密说出来了。其实那年云畔风清帽儿山初见，李叔连我稚嫩年幼一开始便是错的。其实我隐瞒了年纪，上山那年就已经40岁了。那是外貌显嫩，就连李叔也不曾发现，所以根本不符合一甲子结丹的条件。我内心吧，的确有为宗门冒险，可万一暴露上宗师承，那大家都有灭绝之祸啊。作为惩罚，请准许弟子现在就去闭门思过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若不去，宗门还如何发展？老总，弟子远东请求四位老祖放弃此次试炼，不要让小师弟前去冒险。师兄，你先走，我会替你向老祖交代的。虽然放弃试炼后整个宗门都将在三宗手里苟且偷生，王宗也是迟早之事，可小纯才是最重要的呀。我们就算输也只是想输得体面些。我知道小纯说过，宗门在他就在，可宗门就是他的家，我们就是他的亲人，我们绝不能强迫他呀。罢了，都不想去就不去吧，不过是新宗门再次走向覆灭罢了。就算亡了，我逆河宗也要站着亡。对，哪怕拼命只剩最后一人，我们也绝不向他们妥协。别说了别说了，我去还不行吗？好师弟，就这么定了，择日不如撞日，不如就现在宣布吧。怎么感觉被坑的节奏似曾相识啊？掌门有令，少祖不日将往秘境争锋，四脉修士务必全力配合少祖修行。玄息一脉现九天玄玉，赤焰灵矿千枚，顶级防御符文万张。丹息一脉现高阶灵丹若干。灵息一脉为少祖献上风灵盾及其他顶级护身防御法宝若干。血息修士特为少祖献上血火晶石千枚，血气晶元万枚。叶泽，今我逆河立足中游，所有希望都系于你一人身上，君王能做的唯有等你凯旋。